艺人崔佩仪20日参加经纪公司的尾牙活动，带着儿子贝克宇一起参加，期间贝克宇还上台献唱3首歌曲，表现颇有明星架势。贝克宇坦言自己对演戏和唱歌都很有兴趣，希望能朝演艺圈发展，对此崔佩仪和老公都十分支持。他才意识到要放手，让儿子自己去试试看，以后才不会被怨。目前高1的贝克宇日前有上传了一段唱歌影片到影音网站 YouTube， 演唱的歌曲是周汤豪的《帅到分手》，而他18日陪同母亲参加经纪公司原矿尾牙，也上台演唱了《帅到分手》等3首歌曲，表现让人惊艳。贝克宇提到，自己每天写完功课、念完书后，就会弹吉他练唱。看到儿子的表现，崔佩仪表示以前自己对贝克宇的干涉很多，这时候他才意识到应该要适时放手了，让儿子自己去试试看。现在的崔佩仪对儿子都是采取鼓励的方式，现在他想做什么，我都觉得好，至少他去试了，以后不会怨我。母子俩的关系也因此更加温。贝克宇提到，自己对于音乐和演戏都很有兴趣，目前在学校参加热音社，更透露未来想去念美国伯克利音乐学院，当吴宗宪儿子露西派的学弟。他甚至更盛赞露西派的音乐很厉害。